你是吃了太多青椒吗？吼那么大声干嘛？你不要给我哇哇叫，还突然跑到镜头面前。也就是本猫猫展示一下反应速度，才不是被你吓到了呢。小心我下赛季就去当守门员，就等着退役吧你。你这样不绅士儒雅的话，没有哪个娜娜子姐姐会看上你的。还有，大波，没有见过你这样切镜头的。皮球刚刚进入球门1秒钟，血盆大口就已经在我脑袋上了。现在我只剩下 8.5 HP 了。唉，真拿现在的大人没办法。